我是乐乐，爱听我的频道哦。嘿，嘿，嘿，我是乐乐兔，我上爱食红菜头。哇，乐乐，你哪会变做兔啊？因为今年是兔仔年啊，看我的乐乐兔仔跳，前前后后跳跳跳。阿姊，兔仔足古水的，有长长的耳仔，红红的目睭。我敢会当饲兔啊？乐乐敢想要饲兔啊？不如咱来去台湾爱兔仔协会看卖，凡是有兔仔想要对乐乐转去哦。就好诶，今嘛就出发！嘿，嘿，嘿！咱到位啊！兔仔敢住伫遮？这是台湾爱兔仔协会。伫遮带一阵，互主人放散，还是互人捡到的流浪兔仔哦。互人单调，哪会安尼？兔仔遐古水。嘘，乐乐，较细声咧，兔仔真无胆，莫甲吓惊着哦。咱先入去看卖。嘘，咱去看卖。Hello， 我是乐乐，兔仔你好。你好，我是乐乐。奇怪，这阵兔仔住伫人仔内，而且拢无要插我，应该拢破病啊。兔仔日时介意休困，因甲人类共款，一天困8点钟左右。咧困？奇怪，兔仔咧困，目睭哪会是闭开开？迄是因为兔仔是无胆的动物，野外的兔仔定定互人掠去食，所以兔仔就算咧困的时阵，嘛会特别细致。敢若伫真安心的环境之下，才会看到目睭刻刻、困甲真落眠的兔仔哦。嘿，我看到啊，遮有一只困真神，当咧食草的兔仔。Hello， 我是乐乐，你敢是咧食草？乐乐你好，我是凤凤，我上爱食草啊。兔仔敢是上爱食红菜头？我逐工拢食牧草甲饲料。你讲的红菜头甲瓜子干拢是细小啊，袂当食伤济哦。乐乐，你敢知影？其实大只兔仔适合食的物件拢无同。你看，住伫我楼顶的蒙灵巷，除了食顿以外，啥拢袂当食，尤其袂当食细小啊。可顶真的招纸啊，写伫咱的资料卡顶头，甲阮记录落来，才会当避免阮食歹腹肚。卖饲细小啊点心，有影呢？原来兔仔敢若会当食一撮仔红菜头，兔仔上爱食的是牧草。对啊，凤凤，我本来掠准兔仔拢是红目睭，但是你是安怎是黑色的？因为我会引导啊！哈？哈哈，讲生笑的啦。其实兔仔的目睭有黑色、咖啡色、蓝色。乐乐，你讲的红目睭兔仔，电都较少呢。原来是安尼，这是毋是就甲兔仔无共款？大家拢有无共的色滴？果然是乐乐，讲头就知尾。那呢？你感觉谁上缘投上水？这嘛，酸我！咕噜咕噜咕噜！我发现原来兔仔足爱啉水耶。当然咯，水是动物袂当欠缺的。野兔仔会食早起有露水的幼饴，补充水分；家兔仔就靠主人提供滚水。滚水，敢是烧滚滚的水？若是啉滚水，喙齿敢会去烫着啊？毋是安尼啦，滚水是煮过的水，一般为厝内水道头流出来的，叫做青水。青水内底有细菌，爱煮好滚、杀菌，放冷了后才搁啉。长期啉青水，兔仔胃肠会较歹，甚至会落屎，所以爱会记哩，一定爱互我啉滚水哦。我知啊，你啉滚水，我嘛啉滚水。凤凤，这是啥？这是阮的马桶啦。阮家兔真有规矩，只要便所有够清气，阮就袂凊彩放屎放尿啊。阮是爱清气的动物哦。
你哪会咧食屎？啊，露露，你莫误会，换我来讲啦。我是兔仔叔叔，兔仔食的牧草有大量的纤维，有时阵阮会放生做亲像葡萄的毛糖糞，因为这种毛糖糞真营养，兔仔会当食，互身体佮吸收内底的养分，一直到最后放出一粒一粒咱常看到的迄种模样。原来是安尼，生做像葡萄一拍一拍，看起来淡薄仔淡淡，是有营养的毛糖糞。啊那一粒一粒大大的，是上尾的糞。毋然呢？恁人类甲阮兔仔的屎叫望月沙，经过加工了后，会当变做肥料，也是很药材哦。嘿嘿，我要隆重收集起来，我来甲你拼马桶。嘿嘿。你要替我拼便所是真好啦，不过干那野兔仔的屎较有营养，阮家兔仔的屎是袂用的哦。啊，哪会安尼？对啊，凤凤，你拄则一直讲着家土啊、甲野土啊，敢是住伫厝内就叫家土啊，伫外口大汉的就是野土啊。露露，阮是无共的物种，家兔仔的耳仔长短拄啊好，上用啊。奇怪，恁的耳仔敢毋是拢长长，敢有差？野兔仔生活伫野外，会有互人掠去食的危险。为着要听甲更较清楚，野兔仔耳比家兔仔较长。露露，你看，阮兔仔耳会对声音方向转洗哦。真厉害，会洗来洗去。我阁发现兔仔耳的皮肤足薄的，快着血果。露露观察甲足详细，所以要抱阮的时阵，袂当对耳仔掠。我请借指下来示范。兔仔耳因为有真侪血管，所以是袂当直接掠耳仔甲抱。要抱进前吼，就爱先甲摸，按搭一下。要抱的时阵，一定爱摸因的尻川。咱正确的姿势是一只手放伫伊的胸前，一只手放伫伊的尻川，然后豆豆啊，甲放伫家己的身躯顶。因为因较有力，骨头嘛较脆弱。若是无安尼用即个姿势抱，兔仔想要逃走，颠倒甲家己踢着伤，也是半衰。嘿嘿嘿，兔仔凤凤，互人抱起来，敢若兔仔 baby 呢。讲到红个啊，露露你敢知？野兔仔甲家兔仔，佫有一点真无共款。母的野兔仔有生较久，需要42天；母的家兔仔有生是31天。看体型大小，一届会通生2只到8只兔婴仔哦。那安尼恁有生，敢会甲妈妈共款变大巴肚？阮有生，无像恁人类巴肚会明显变大，毋过阮会做收互婴仔哦。你若发现母兔仔有夹草，也是挽形状的毛做收的行为，有可能是巴肚内底有红婴仔哦。我发现兔仔拄出世，生做就是鸟气的，哪会拢无毛？家兔仔拄出世的时阵无生毛，无像野兔仔一出世，身躯顶就有羽毛哦。阮其实真侪所在无共款。野兔仔生活伫野外，可能是草埔还是森林，像庄脚的田甲河边的草地，有时阵嘛会出现野兔仔的形影。毋过，就是因为野兔仔甲家兔仔为外表看无啥会出来，一寡热心的民众无细字，甲野兔仔捡回来的时阵，嘛会通知爱兔仔协会，也是想要带转去饲。其实野兔仔只要无受伤，根本就无需要人类甲饲甲照顾，会当伫外口生活，自由自在走来走去，外漂撇的。也毋过，阮家兔仔就无共啊，家兔仔是适合住伫厝内的。凊彩甲阮放伫野外，毋然较会破病死去。万一甲无绝育的家兔仔放出去，佫会生一堆兔仔，破坏生态环境。袂使，家兔仔遐古锥，哪会使离家出走咧？唉，凡细兔仔细汉的时阵，细只真古锥，真受欢迎，嘛适合饲伫厝内。但是有一寡真害生理人都会讲骗，超讲讲阮是细只兔仔。大汉的家兔仔是会当到5公斤遐尔大只的。有一寡人就会感觉厝内底无够大，大只兔仔无够水啊，就安尼甲阮放杀。尤其今年是兔仔年，真侪人会想要饲兔仔，生理人的心理都会特别好。
等过一阵嘛，饲甲神啊，无想要饲啊，都学袂蛋，就会有真侪无厝通转的家兔仔伫外口流浪啊。这真正是足凄惨啊！动物伴是一世人的好朋友，我若是饲兔仔，绝对袂甲我的朋友放屎。乐乐，敢嘛想要饲兔仔？但是乐乐敢知影饲家兔仔进前需要准备啥物物件咧？啊？我想看卖。小朋友，甲乐乐做伙倒传家兔仔的动物伴用品，好无？1. 牧草，2. 滚水，3. 以上拢是。我知，这题考我袂倒，答案是3，以上拢是。兔仔爱食牧草，需要啉煮过滚水。健康的兔仔不三时会当食果子干甲红菜头做四修啊。搁爱甲兔仔准备马桶，安尼才袂甲大个所在创垃圾去。乐乐袂歹嘛。恁平常时敢拢住伫笼仔内？兔仔敢会当甲我做伙困，做伙食饭？我是调皮的男子汉，我介意世界跳来跳去，爱探险。我不介意住伫笼仔内。唉，不过你阁介意黑白甲物件，万不伊伫厝内黑白走，无注意甲电线夹转去，迄是真危险嘛！我恐发现我的歹习惯啊，不过无法度啊。兔仔放好，你是安怎遐爱黑白夹物件？阮兔仔的喙齿会一直发，所以爱想办法夹喙齿紧。你看，阮食草的时阵，嘛是一直咧夹喙齿紧啊，好的喙齿才袂影响生活。安尼讲嘛是有道理啦，但是为着惊你去夹电线，你平常时也是住伫笼仔内就好。我无爱啦，甲我跑出去。好啦，若是有时间，也是爱甲家兔仔放出来走走咧，甲主人培养感情，身体振动一下，嘛较健康。对嘛，逐工拢爱放我出去佚佗啊。讲了嘛是有影，安尼嘛会当甲兔仔说。出来佚佗咯！兔仔走了足紧诶，我阁掠准兔仔敢若会晓跳咧。详细甲看卖，兔仔是用两只后骹咧跳的哦。有影呢，恁的后骹足有气力。毋过，恁敢会向后壁跳？小朋友，甲乐乐做伙摇看卖，兔仔敢会向后壁跳？1 A 2 B 3破病才会。互我来看卖。你要去倒？走伤远啊啦！哼，我看你都莫讲调啊啦。答案是2 B。阮兔仔是用后骹的力量向前跳，走的时阵会当较紧正平倒平变换方向，但是无法度向后壁跳哦。对啊，我阁发现兔仔的脚甲鸟的脚有淡薄仔无同。我会记得鸟的脚有肉球，兔仔敢有？乐乐观察甲真详细，兔仔脚底敢若毛，加上阮全身躯的重量，大部分拢靠后骹咧经。为着兔仔脚健康，爱注意，唔通互阮伫有尖物件的所在跳哦。平常时咧大个笼仔地板，嘛袂当伤重，袂当有损伤。剃毛的时阵，嘛莫甲阮的骹毛剃了了。大个环境袂当伤湿，会生菇。佮较袂当互阮食伤济、伤大颗，若无，阮是会跳袂叮当的哦。放心，我一定会注意的。耶嘿！我自由了，互我来占一个地盘。哎呦，你哪会偷放了？我是咧签名啦，甲尿甲屎味留落来，先甲这块地盘抢落来。哎呦，嘛会当用下海抹的动作，甲味留伫介意的物件顶面哦。兔仔下海有产生味的腺体。所以看到兔仔用下海抹的时阵，莫掠准是阮的下海咧上，伫咧摇上哦。对啦，乐乐，你头拄敢有看到阮欢喜咧摇尾溜？嘿嘿，敢是因为出来佚佗真欢喜？唔来摇尾溜哦，
阮欢喜的时阵，佫会跳拖仔舞诶。拖仔舞，迄是啥？我先甲你调一个。露露若是想要甲阮带转去做动物伴，爱搁较了解阮才会用着。无问题，看我的厉害！这阿姊是咧创啥？阮咧替兔仔补牧草球啊！好，我嘛要来斗相共。你看，这是我做的牧草球。露露去补伤少啊啦，爱钱较甜咧哦。真歹势，我来一届。你看，这是我做的牧草球。真好。对啊，我阁要替兔仔换水，澄清的滚水，才会阁较健康。敢也阁有啥物会当做的？热天若是伤热，就会当替兔仔剃毛散热，会互兔仔搁较欢喜哦。我会记你袂当甲因骹底的毛剃掉。露露真正是愈来愈会晓照顾兔仔呢。迄是因为我想要甲兔仔做好朋友啊。那安尼，咱来甲拄则补好的牧草球摕互兔仔食。好啊。我来甲你抱。袂使哦，兔仔甲你无熟的时阵，可能会咬你，或者是去互你惊着哦。哦，我知啊。补好牧草球，咱去问兔仔秀秀，到底啥物是兔仔舞？阮转来啊！我学会晓替兔仔换水、捋毛，嘛知影天气真热的时阵，会当甲兔仔剃毛。你看，我阁做牧草球，要来互你呢。露露就好诶，多谢你的礼物。那安尼，我就来示范啥物是拖仔舞，互你看。跳舞咯，跳舞咯！我嘛要跳舞，啦啦啦啦啦啦啦！你好，请问叫啥物名？我是乐乐，我准备好势要饲兔仔。那呢？请问你敢知影啥物兔仔相关的知识咧？我知影兔仔袂使食伤济红菜头，嘛知影兔仔的目睭无一定是红色的。我知影家兔仔甲野兔仔无共，袂当黑白放家兔仔伫外口流浪。我阁知影兔仔是用后骹跳的，但是兔仔袂向后壁跳。看起来你已经学会晓真济兔仔知识啊呢。那安尼，我敢会当甲兔仔带转去饲啊？不过，请问露露，你今年几岁？我5岁。因为协会目前敢若接受满20岁，也是16岁以上有家长同意的小朋友才会当领养哦。哪会安尼？不过因为露露是一个真好的骹手，阮真欢迎露露甲爸爸妈妈也是孩子有闲时来斗相共，做伙来做志工。无问题，照顾兔仔真趣味，我一定会过来。小朋友，你敢嘛会晓兔仔跳？会记你写批寄来露露批箱，甲我分享。兔仔食草，好兔仔加食草，兔仔加食草好，加食草好兔仔，食草好兔仔济，草好兔仔加食。多谢你的收看。如果你介意我，介意小星星，即阵露露 TV 有专属的优惠哦。订小星星杂志，你就通看到更较侪阮的故事。通到资讯栏看更较侪资讯，嘛莫袂记你爱订我的频道哦。